好，帮你留了，帮你留了。那个公学路妹妹招。我知道你是磊君啊，我知道啊。我要九个。然后你脸书的账号是 Amy 啊，你脸书的账号是 Amy 啊。主管找。要我唱歌，我想一下。OK 啊，妹。阿拉斯加海湾怎么唱？不会的。你会什么？阿拉斯加海湾，刚翻的，刚翻摇。刚刚咬声很 low 哎，我弟开始直播了，你们可以去看桃园了。等一下我就可以很轻松了。哇，有名气啊！我去到塞尔维亚，我不会唱歌，真的。菲律宾猫答案。啊，做几啊？放油啊！冷冻的河虾都有。没有。三十几。快几条？欢迎来的。欢迎来的。在那边啊？啊，在那边啊？给我吧。给我500可以吗？500。我给我吧。会二五点。剪头发。快几条？鱼卷是什么？我要确定一下鱼卷是什么。鱼卷200，我不知道什么，是虾卷还是鱼卷？虾卷 ，OK， 好，没问题。伊讲要香鱼一箱，然后虾卷200，干贝6包。一份香鱼。等一下，先让他卖完，再跟他讲。3包。我帮你写好了，我帮你写下来，等一下给他单子。5加，好的。2包。2包，看大小包啊。啊？看大小包，今天这个。一包多少？今天这个里。也是整块可能100块左右。哎，我要给你一包对。100两。啊？200啊，200块了，2公斤的啦。两包哦。两斤的是当然无咁贵的啦。哎，你讲对。两公斤。2斤啊，唔是2公斤啊。2斤的啦。对啊。老板，这几块钱啊？好，我跟他讲，跟他说。八十八。拢赶快的对吧？
你叫我拢同款啦哈。无啦，迄不同啦，迄就落去两块钱好啦，两块五百呢。拢无台啦吼。无台，阿弥陀，阿弥陀。好，他来，他来，我今天是他来做交通。两斤啊，两公斤，几下哩？两公斤，我妈死啊，我两公斤。加点两百，再加三百。我有啊，我有诶，那个，我有两百。两百，两百，两百，最后十了，对，会啊，会啊。再去这里。再来开，两开开两千块。再来个香油，香未香啊？香油要几多块？六啊。未香。好价，两百，才两百一。哦，猪排，咱拢食好饱，所以我今天去保大，咱拢出外食好饱。出外吼，食些，你啥都食啥。我要进去啊！阿伯，下面都无进去啊！师傅，煮饭。阿伯，还有你什么？爱丽，爱丽煮啊，爱丽馍啊，那种小吃店，猛点猛点的喝。卖讲哦，一定在喊你海沙海吃哦，真挺好。快过来啊！你做第四点啦。两百，你来说地好啊？两百，你说地较好瞧吧，较好较好啊。两百。对啊。那我这杯三百，两百。你别多少两千啊？交点千杯啊。两百啊，我就讲，两百了了。好，帮你装好了，帮你装好了。你那个 Amy 帮你装好了。对呀。弟兄你好。不用给我吃，我刚才吃饱了，我刚才讲了一个通报声。不管你去睡觉就好了，因为昨天晚上那么累。你昨天晚上，昨天晚上大概三百多个，你现在那么累，赶紧睡觉。元龙，你怎么都上了？我看一下。老爷，你上来跟我打招呼吗？我看一下。妈，这位大山怎么厉害？我还这位是公鸡呢呀？这位是公鸡呢？看一下，你有跟我打招呼吗？老爷，老爷，你跟叔。他没看过这块。哦，有。八，两百块了。看到了，在七点零一分的时候，元龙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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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元龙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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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元龙打。啊，你那是要远吗？啊，你那是要远吗？你那是不远哦。看看他们家远。对啊。Hello, good morning, 远哦。你是谁呀？本局语言。你刚用五国语言跟你讲，用五国语言跟你讲。好，那个第七。你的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在后面。都准备好了。你讲人家好边缘俩，好啦啦，也是讲个啊，讲个也同一个呀。工资收紧，上几六百。是啊，你直会使就发六百，我讲你安尼六百，你直听你安尼就。再无紧。那个是四季的，拜三生意才卖着，我创个多拜两生意，只好少笑着。啊啦，等于拢系讲啊啊啦啊啦咧。啊，拜三弄个少咧，拜两个弄个一千万只。今日拢来拜三卖，没有，没有人多少。以前应该无啊，看来这种就人讲个卖些上个啦。阿布是谁？对啊，阿布。十八条来，十八。阿布是林雅文。阿布是卖家啦。林雅文不知道是谁。
舒凡，你要带我去给医生看一下，怎么样？医生，你有认识漂亮医生哦？舒凡，你真的很厉害哦，连医生你都有办法。今天是啥？今天有小白仓吗？有，今天有小白仓。哎呦，吴锅鱼，今天有吴锅鱼哦，活的。今天有吴锅鱼活的。我叫林超林，超林买三百块了，超林一斤就三百，卖讲一斤来，超过一斤啊，无一斤买钱，三百块了来，因活当去啊，无一斤买钱啊，卖讲。对哦，蓝色起来了，三百了来。说真的哦，炎亚纶加布哦，炎亚纶加布。啊，因为我这两天在看那个，最近的节目叫做酒吧，什么营业中，来吧营业中，我才知道他加阿布。现在香芋跟恁酱菜差不多比谁差不多吧？对吧？在比谁啊？对吧？也去聊聊看点同的技巧嘞。是啦。你也未卖香芋的啊？但是卖啊，看点同的技巧。也未卖。容易冒烟啦，伊在伊个冒烟啊，伊个不要紧啊，在伊个跟真是去聊落去啦。他也卖啊。你安尼差不多啊，安尼差不多。等一下，我要花的面膜啊，我现在花，我都说在你那边，我那边花。
都还没有人吵，这边本来就这样啊。这里八点多也是没有人吵啊。这边要到八点，那人家九点多也没有人吵啊。然后十点钟他说了以后，才人家就喊出来说：“啊，你不会玩啊？”只有我自己在高潮而已啊，都没有人了。唱啥？吼，唱啥？有听？唱啥？有听？你别唱啥？你别唱嘛！我们剩余的地方，无敌的金刚，你别唱啊！我也会讲，无敌的金刚。对对对。不要不要。他不会唱歌，能唱啥？点什么就唱什么，对不对？反正就跟在我屁股后面那边，可以挺好，跟在我屁股后面，就紧盯着我，看我怎么做，他就怎么做。我进来，我进来，他谁有情绪卖后运，我对于那种做事情不动脑袋的，来小姐呢，这个很受不了。建国市场现在没有了，对，建国市场。因为现在有礼拜三的大园，礼拜五的土城，没有时间去建国市场，没有时间去建国市场。